要去跟人家打球，当然是啊。你干嘛就是那样？缺对手，找谁呢？啊，找一个哎呀露屁屁的。露屁屁的各位知道这是谁吗？谁喜欢露屁屁的？谁喜欢露屁？猴子。先不要让他讲话，好不好？人家不要。猴子是不是？猴子露屁屁，猴子。对啦，猴子是好喜欢露屁屁的。怎么说？还环绕音效，比环绕音效。怎么？一个成语啊，腹背受敌，四面楚歌。哇，排练的时候都没这些乐，倒是唱得很好。